今天已经是我感染的第25天了，我这不今天嗓子又特别疼，这到底咋回事啊？而且还有点咳嗽，那嗓子，哎呀，特别疼这一会儿。哎呦，我的个老天！有没有和我一样的呀？都已经感染20多天了，嗓子还特别疼，还咳嗽。哎呀，我今天怀疑应该是我和我同事这个聊天聊的有点多，就是当时我和他说话的时候，我就感觉这嗓子说着说着就感觉这一块特别紧，然后就不停的咳，就是特别涩，还有点疼那种感觉，而且说话说着说着还又开始咳了。但是我发现他也是那样，就是明显感觉他的嗓子也特别干。我告诉大家啊，这肯定是没问题，正常的，知道吧？不要担心。然后那个又再不要说什么那个心肌炎啊、白肺啊，不要说那个了啊。然后和那个根本就不一样。正常，只要你是简单的咳嗽、嗓子干、嗓子疼，这个不可能是白肺炎，不可能是那个什么所谓的心肌炎。所以说你们大家也不要自个儿吓唬自己。但是我从网上看了一下啊，有这么几种可能，如果你经常去做，有可能说会出现是那个叫什么心肌炎。就比如说前期在你这个确诊的前期，剧烈的运动啊，晚上熬夜，然后喝酒，然后就是抽烟，等等这些一些平时感觉不是特别好的习惯吧，如果你做了，没准儿。对了啊，我昨天啊在抖音上我看到有一个大哥30多岁吧，然后一边录着视频，一边还在说他确诊刚刚几天啊，然后说是3天，他刚刚确诊3天，然后他每天要跑10公里，要锻炼这那的。我想说，哥们儿，注意点吧啊！看到那个视频，我都觉得真是有点害怕，有点吓人。你稍微有那么一点常识行不行？你这个时候你觉得你适合那种大量的运动吗？还他妈跑10公里，你真是拿自个儿不当回事了，太不当回事了。哎呀，这一天他太累了，上气不接下气的。所以说大家一定要记着啊，我刚刚说的那几样不要去做啊，保护好自己，爱惜自己。我怎么感觉这一天现在眼睛睁不开呢？你们说一下，你们都这个感染多少天了？现在都还有什么症状？有没有和我症状差不多，和我这个确诊的天数差不多的有没有？我现在每天拍视频呢，说这个就是告诉大家我现在的一些症状，然后看看有没有和我差不多的啊。其实我觉得就是只要你这个症状不是特别离谱啊，应该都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所以说自个儿也不要担心，不要自个儿吓自个儿，知道吧？大家一定要每天把心态调整好，心态好比什么都重要，不要多想每个人呢都会康复，而且的话身体都会恢复的倍儿棒，好吧？咱们今天就到这儿吧，你们有什么问题在评论区互动，明天再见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拜拜。